早晨是最适合练声的好时候，每天10分钟，跟着我一起来练声。那么今天的这个视频呢，是一个完整的练声跟练视频。如果你想改善自己的发音问题，提高自己说话的穿透力以及声音的表达能力，都可以跟着我们这个视频练起来。首先就是激活训练，我们可以原地小跑30秒，这样的话可以把我们的呼吸打通。如果时间允许，大家也可以多跳一会儿，这样的话可以把我们的肺部激活。 接下来的第2步就要进行呼吸的训练啊！大家可以把双手放在我们2肋的位置，我们去做一个膈肌弹发，对我们的声音穿透力非常有帮助。我们一起开始吧。膈肌弹发的时候要注意，我们要由慢到快。在你每次发声的时候，小腹是会有收缩的。如果大家时间允许，也是一样，可以多做一些。哈嘿哈嘿嘿哈哈嘿哈嘿哈嘿嘿哈哈。 嘿哈嘿哈嘿嘿哈哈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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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。接下来是第3步，就是我们的唇舌配合的训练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利用弹舌的方式来进行练习，4个8拍，跟着我一起开始吧。 经过这番练习之后呢，我们大家也可以加入一些简单的口部操，比如说左右的撇唇、撅唇和咧唇，以及两边的舌头顶两腮。下面我们就一起带领大家先来做第1个左右的撇唇训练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下面是撅唇和咧唇的训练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接下来呢是舌头的训练，左右顶腮，一定要用自己最大的力气顶到我们的2边腮帮子的正中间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 接下来就是我们声音爆破力的训练了，是气息结合刚才声音灵活度的训练。那么大家可以跟着我一起来读：吧、哒、嘎、吧、啪、发、扎、叉、沙、咂、擦、撒。 那么这个过程一定要记住自己的双唇和你的牙齿尽量是贴合的。经过刚才的练习呢，我们的唇舌和气息基本上都已经激活了。下面就是文稿练习，大家可以读散文、读新闻，或者是读绕口令都可以。那么今天我们要带领着大家一起来读一个声韵歌，因为它涵盖的声母和韵母是最多的，大家可以跟着我一起来进行齐读。学好声韵辨4声，阴阳赏去要分明。 部位方法需找准，开齐合撮属口型。双唇斑豹必百波，底舌当地斗点丁，
舌根高狗弓更固，舌面肌节较尖精，翘舌主征真志照，平舌滋则早再增，擦音发翻非分复，送气茶柴产彻称，合口呼舞哭虎鼓，开口河坡歌安争，嘴搓虚穴循徐句，齐齿一幽摇夜莺，前鼻恩音咽弯稳，后鼻昂迎中庸声，咬紧字头归字尾，阴阳赏去即变声，循序渐进坚持练，不难达到纯和清。以上就是练声跟练的全部内容，大家记得一定要收藏，必要的时候拿出来练一练。